日前，杨洋在社交平台踩点晒照，为自己庆祝30岁生日。照片中的杨洋与自己的生日蛋糕合影，对镜灿笑，笑容温暖，侧颜优越。杨洋身穿白色 T 恤、黑色西服外套，而生日现场一片蔚蓝，星球、卫星、宇航员、勋章，处处都看得出你是我的荣耀的影子。虽然电视剧已经播完了，但是生日蛋糕上还是有剧中的小元素。看来杨洋对于途这个角色很有感情啊。他穿白色 T 恤、黑色休闲西服，清爽又帅气。他将外套敞开，露出内搭的白色字母 T 恤，使整体穿搭中多了一丝层次感。整身穿搭散发着休闲帅气的气息。杨洋精致的五官、紧致白净的皮肤让网友十分羡慕。杨洋的样貌属于现代西化的高鼻梁大眼睛，整个五官看起来非常的精致。他盯着蛋糕上的翻糖人偶仔细观摩，欣赏着酷酷的小人儿。杨洋侧颜优越，迷倒无数粉丝。喜欢就订阅呗。